有些賬你以為沒人記，其實早就有人一筆一筆幫你算好了。意外嗎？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歡迎回到藝海路。今天來聊台南府城隍廟。這座廟蓋在衙門旁邊350多年了，4個政權換來換去，誰都不敢拆它，因為大家都心裡有數，有些東西拆了也算不完。這座廟是1669年正經蓋的，就蓋在衙門右邊。陽間的是官府館，陰間的是城隍館。新官上任都要先來跟城隍報到。清朝來了沒拆，反而升格成官方廟。日本人來了搞皇民化，拆了不少廟，唯獨這一座留了下來。為什麼？因為他們發現這廟比警察還管用。廟裡有3樣東西一直沒換過：耳來了那塊匾、大算盤，還有拜殿角落那些真的刑具、枷鎖、木棍、刑架，不是裝飾，是道具。城隍辦案真的會用。耳來了不是歡迎你，耳是你，來了是你已經在這裡了。你以為沒人看見的事，城隍早就記在賬本上了。你來不來廟，賬都在。大算盤兩側刻着一副對聯：善惡全由人自作，是非算定法難容。現掛的這面算盤是1937年重製的，但對聯從沒換過。以前民間還有個做法叫疊告，窮人告不起官，就寫狀紙燒給城隍。但很少人知道，你去告別人的同時，城隍也在審你。還有一件事更少人知道，城隍爺誕辰是農曆5月11，誕辰後3天，5月14，廟方會出碗犒賞衙役，把祭品分給陰間所有辦案的屬官。每一個屬官都有名字，都有職責，每一筆賬都有人在記。陳建榮每個月都會來上一炷香，這是他爸留下的老習慣。陳建榮54歲，台南在地建商，陳記建設第2代，西裝筆挺，皮鞋擦得很亮，手上幾個重劃區開發案，是台南人都認識的那種地方士紳。陳建榮插完香，閉眼默禮，生意順利，家人平安。安南區那個開發案下個月要過，這開眼又看到耳來了3個字，看了幾十年，一直覺得那是歡迎。安南區邊緣有一塊田，種了3代，林伯的阿公那代跟日本人租地耕作，光復後才拿到地契，那是林家第一次真正擁有一塊自己的土地。林伯的女兒阿琴30歲，在台南市區的連鎖超商做店長，月薪3萬出頭。從小在田邊長大，知道每一塊田的名字，知道哪一排秧苗是林伯今年春天插的。阿琴幫林伯把補償金算了一遍又一遍，算出來的結果都一樣，台南市區10坪都買不到，最後只能在善化買了一間小3房，開車到市區還要40分鐘。那塊田怎麼變成建地的？區段徵收，政府劃定範圍，強制取得土地，補償金按公告地價計算，大概是市價的1/3。林伯沒有辦法拒絕，也沒有辦法議價，這就是法律。而那些提前知道徵收範圍的人，早就卡好了開發資格。林伯那塊地就在範圍正中間。幫陳建榮辦地目變更的那位議員，選前還去城隍廟宣誓清白，照片上的地方新聞，大算盤那天也在看。計收剛完成，開發許可還在跑最後審核，廣告看板就已經架起來了。建案叫南都首選，廣告詞寫着落地生根，世代傳承。阿琴工作的超商就在代銷中心隔壁，每天上班抬頭就看到那塊看板。阿琴認得陳建榮，陳建榮卻不認識阿琴。林伯去年去城隍廟寫過一份牒狀，不知道要告誰，就把地號、補償金、整件事的來龍去脈寫下來，最後一行寫請城隍爺做主，然後燒掉了。陳建榮不知道這件事，但城隍知道。城隍誕辰前3天，陳建榮照例來上香，默禱完轉身要走，腳卻停在拜殿門口。枷鎖、木棍、刑架，走了幾十年這條路，從來沒正眼看過這些東西。那天陳建榮站住了。廟方說得很清楚，那些是城隍辦案用的道具，不是擺設。陳建榮第一次意識到，
城隍爺不是坐在那等人求福的，他是坐在那準備翻賬本開始審的。盯着刑架上的鐵鏈，鐵鏈輕輕晃了一下，沒有風。陳建榮不覺得做錯事，然後快步走出廟門。走出去的瞬間，身後傳來極輕的一聲啪，像算盤珠落定。城隍誕辰當天，陳建榮晚點才到，人比往年多，但不像一般廟會那種熱鬧。陳建榮注意到一件事，正殿神龕前有幾個人跪着，不是普通的拜拜姿勢，是整個人趴低，額頭幾乎要碰到地板的那種，嘴裡低低的念着什麼。陳建榮站在旁邊聽了一下，清不清楚，只聽到斷斷續續的對不起，然後又是什麼，又是对不起。陳建榮不知道那些人在說什麼，也沒有想要知道。陳建榮把香插進爐，轉身往角落走，看到有人排隊領符，走過去問工作人員那是什麼。淨符，遇見不好的東西才用的，車禍亡魂，不乾淨的氣場。今年發了多少？工作人員聲音壓低，本來一年印200張都用不完，沒想到這半年已經發超過1000張了，我們自己也不知道為什麼。陳建榮站在原地，台南這半年有超過1000個人在日常生活裡撞見了不好的東西，低頭看自己的手，沒拿符，從來不覺得自己需要。誕辰隔天早上，陳建榮視察完建案，走進旁邊超商買水。阿琴在櫃檯沒有馬上掃描，抬頭看着陳建榮說：“先生，你知道這裡以前是什麼嗎？”“農地呀。”陳建榮答得很自然。阿琴聲音很平，不激動，就是在說一件事：“這是我父親的田。”陳建榮沒有說話。阿琴笑了一下，眼睛一直看着陳建榮。“先生，城隍爺說你下個月的那個案子會過。”阿琴掃完條碼找錢，還是盯住陳建榮。陳建榮拿水走出去，站在門口看那塊大看板：南都首選，落地生根，世代傳承。第一次把廣告詞從頭到尾讀完，走回超商，想再開口說什麼，吧台換了人，剛才那個小姐呢？同事愣住，今天只有我一個人上班啊。陳建榮走出超商，耳邊忽然傳來很輕的聲音：“來了。”回頭沒有人，手機震動，跳出未知來電，接起來只有算盤珠聲，啪啪啪，然後斷線。那個月案子真的過了，議員傳訊息來，恭喜，沒問題。陳建榮看着訊息，鬆了一口氣，但他沒想到中央政府那個月開始打房，新規一出，銀行收緊建商融資，陳建榮的資金全卡在那塊剛過的建地上，動不了。等他反應過來，幾個大型建商的人已經找上門了，開的價是他成本的60%，接就是認賠，不接耗着更慘。陳建榮坐在辦公室，看着那條恭喜沒問題的訊息，他想起阿琴那句話：城隍爺說你下個月的那個案子會過。他只說案子會過，他沒說過料之後會怎樣。那天晚上，陳建榮回到家，進門脫西裝，掛好，坐在沙發上，低頭看自己的右手掌心，掌紋裡隱約有什麼東西，湊近看，是紅色的，像印泥，不記得什麼時候沾到的，想擦掉，擦不乾淨。家裡某個角落開始傳來算盤珠聲，啪啪啪，一筆一筆再算。陳建榮沒有動，就那樣坐着聽着。陳建榮後來怎麼了？這個故事沒有答案。陳建榮還在台南，廟也還在。林伯的田蓋了房子，阿琴每天上班，窗外就是那塊廣告看板，每一步都合法，每一步都合規，公文蓋章，錢也匯出去了，沒有人違法。
可是林伯的田不見了，阿晴買不起台南市區的房子，3代守住的地只換來善化一間小3房。陽間的法律管不到這些，但城隍的大算盤從來不看公文，只記人心。賬不會不見，只是還沒算到你那頁而已。陳建榮後來有沒有回去廟裡？有沒有像那些人一樣跪在神龕前，低着頭懺悔說對不起呢？我不知道，這個故事沒有人告訴我結局。但城隍廟每天都開着，算盤還在那裡，賬不會自己消失。下次你經過城隍廟，抬頭看到“來了”3個字，你自己知道那是什麼意思。我是小明，我們下次見。如果你喜歡今天的故事，別忘了訂閱藝海路，分享出去。本集所有歷史皆有所依據，人物皆為虛構，別太過對號入座。